太多人。变颜色了，这3栋楼的外墙在变颜色，它会变花色、变颜色。厦门的地标。变色，看到了吗？好冷哦，我要进去了。里面在表演。到了金门哦，金门的上空已经到金门。再来去拍 VIP 是什么？我们是后面，所以我们先登机。VIP 的人还没。开吃，大家自己看要吃的，自己挑，买，好串串，什么都想吃，肚子吃不了，吃不了。有风浪大了，渐渐风浪大了，有一点晃。要下去了，不行不行。旁边装这一束，上次来就没那么漂亮，这次来为什么这么漂亮？对呀，是什么时候来？上个月才来。对啊。请师请领谢。那同样呢，也温馨提醒各位旅客朋友们，上下楼梯时，请您一定要拉好扶手，小心台阶，注意脚下安全。游船行驶在海面上，受风浪影响会有些许摇晃。站在围栏杆附近的旅客朋友们也一定要抓好手中的设施设备，以免掉入海中。我们的船头，我现在在楼上，先象征性的拍一圈，太冷了，太大了。有看到飞机吗？这是飞机哦。香港啊，不对，厦门，这里是厦门。地址？放在那个，就是我做那一只手机，我现在这只手机。所以我现在另外一个就是拿给我自己拿名字。
发财，是真回家嘛？这是。我来厦门，还是来小七找食物。现在正在小七研究。神经病！你身边的东西都没给扫一下嘛？为什么是这样？是哦，密密麻麻哎，你看，哇！是哦。想要抽奖的哈，抓紧时间前往3层，因为别到开奖的时候，一窝蜂的去扫码，可能您就扫不到了。现在人也是比较少的，这是自愿行为哈，不要求强制。而且我们的奖品只能。飞机在转弯呢。云上风景。刚刚宣布马祖南竿取消飞机耶，所以你看台湾天气这么好，马祖南竿取消班机，代表天气不好。哦，你看，班机都延误，还在等，排队。我们也延误，但不知道要延多久。拍照片的话都是自愿行为，没有强制消费的哈。那如果说想要拍照片的，抓紧时间与我们摄影师取得联系。我们游船呢，在游船的正前方也是最佳观景位置、最佳拍摄点。想要拍照的旅客朋友们，抓紧时间与您的身边的摄影师取得联系。稍后呢，游船会在此稍作停留片刻，就会转弯了。想要拍照的旅客朋友们，千万不要错过此机会。坐船，然后我也不知道人在哪里，就一直在走路，一直在绕，下雨。各位嘉宾朋友们，为了感谢广大游客对本公司的支持呢，在游船的3楼福吧台前也准备了一个2维码抽奖活动。每一位登船的游客都可拿着手机打开微信进行扫码抽奖哈。想要抽奖的旅客朋友们，可以前往游船的3层进行抽奖。那我们的抽奖活动是。它的水果居然没看过，还好了，丁的哦，丁的，伊的金蕉那这些4颗没有1斤怎么说？敢没接？这敢金蕉？18块，8颗1人吃1颗了，这大量8颗，8颗人吃。我们晚上要去步行街，有看到地图吗？然后我们现在要排队买吐司，步行街要从这边直走就到喽。好，级的人坐这个，阿公他们4个是坐这个，对。然后我们坐后面这个，你看位置差这么多，他们的位置跟我们的位置。你要再过35，你看有没有机会？好啦，等我变60、90岁，我也做大的了。
电着人就对啦。我想要去，我想要去迄阵啊，全嘛。金门哦，我们金门下飞机，然后现在要接我们去坐，去武功码头，要去坐船。这一次金门没有住，只是过境。怎么从金门去厦门？平时车里就转来，车里就转来。我袂当过就对啦。我已经过去啊。过要怎啊？提早转来啊。那就袂当坐要转。车里啦，伊是车里停驶呢啊，车里就开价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请系安全带，只是都没有系紧前，也要解开安全带，避免座位。当时在打开座位上方行李柜时，特别留意，以免行李滑落下来。由于航站为法定的禁烟场所，在离开航站前，请您不要吸烟。现在您可以开启行动电话通讯功能，感谢您搭乘发行班机，希望还能再度为您服务，再会。那同样呢，我们拍完照片的旅客朋友们也一定要谨记，我们拍照片之后的到2层找到我们摄影师，都会赠送您2。厦门要到喽，厦门要到喽。等下我你叫一台个，叫一台，啊你叫一台，我是，我人个拢爱去坐一个2、3，从我一个过一边，就。这一次跟上一次差好多哦，上一次人挤人，这一次好像没有人。对啊，今天跟我们上一次还差很多哎。1点半了，那还早嘞。1点半的啦。还久嘞。人民币兑换处，阿公。太早了啊！这东西我们吃得完吗？吃不完，我也拼起来吗？可以。你看，这个就要自己拎上来，所以行李越小越好拎，不是越大就越好。所以可以坐很浪。他们为什么不坐那里呀？听到吗？为什么我怕它会漏掉？又出分喽！为什么会漏掉？为什么？啊？听不到。你说什么的？你说什么？他说他不是说我们的，他说他以前有买过论文的，一直在那边问什么时候日期什么时候。
轮在转弯，难怪很晃。前往金门小三通，今天坐单程的小三通去，然后等一下再去拍 VIP 4，有4个 VIP 哟，千岁团。那我们正常上门口的方向往前面看的大概带有毛蟹人地标的地方，就是厦门的海上世界了。海上世界是由我们永兴镇的招商蛇口合资打造，它位于厦门自贸区东渡港区核心地段，项目总投资超约160亿元，总建筑面积超约100万平方米，市集、商办公、滨海文化娱乐、游龙工坊、航站楼、沉浸式主题商店、国际品牌、高端就业等产业于一体的世界级滨海综合体，打造为厦门最具国际影响力的世界级娱乐休闲目的地。1984年，邓小平同志南巡经过蛇口，为他题字“海上世界”，海上世界的使命就此展开。坐落于海上世界的。看恐怖。这也是到了，跟我一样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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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现在刚到，在装楼梯，等到我们下飞机还会。左边右边。上船了。直接就上船了。15元。自己推上去了。忘记了，现在比刚刚冷，所以更冷，好冷，好冷，好冷。他在排队下来，你看，在整理，已经在整理了吗？可是这2台不是在排队，飞机在塞飞机。就是华航，他华航飞出去换他进来，楼梯才会过来。还没，他还在排队。华信是这个对，所以我觉得不止沿这样。我们之前做不都是这样吗？塞飞机拍给你看，不是只有塞车，早上来塞车，现在要坐飞机塞飞机。好的，我要去。黑阿公垃圾赛了，油开始晃，好晃，有一点，超级晃。坐船中，超级晃。谢谢。要这样上下，坐轮椅不方便。有看到吗？斜坡，坐船坐轮椅不方便，要自己提醒你自己走，好吗？要么第一个位置升级，要么最后一个位置。有没有公平？有没有公平？真是。我们是年轻人。年轻人才能做这个。我前面的是有一个跟我一样年纪的，小我1岁的，其他比我大。决定。快到码头喽，再2个弯就到喽。厦门有一条桥要通过来。已经做一半了，做一半了，那他。离厦门一个做就差不多了。对。
这里领哦，也给他太慢了。吵架还没吵完，吵架也吵完，马上3年1个就连过来了。到金门，我们现在要去提行李。我是个假人啊！金门小三通先领行李，然后等。就前方看得到的地方，哎呀，风好大哎，比澎湖的风还大，好冷啊！不行不行，我被拖进去，你刚刚看我天！太多人。